唯一一个拥有全套海蓝之谜的男人。这份材料色素很均匀，这个是货头，这两个之前我已经给大家鉴赏过了，拴了一个绳子，配了一个小钻扣，简单大气。这件就是上次跟你们说打珠子那件，点赞没到10000，没办法，只能做个瓜了，做了一个大瓜。这个瓜的色素明显是不如这两个这么巨的，胜在个头嘛，没有任何挑选。像这种天空蓝的东西呢，不同光线下面颜色都不一样。这是三个瓜在暗的地方的效果，非常的娇润，它有一点光它就很娇，因为它总够好。在阳光下面，它颜色有一点淡淡的偏嫩湖水绿色，在特定的光线下面它才会散发出那种蓝蓝的感觉。像这种料子我们以前都称为蓝水料嘛，我边动的时候它有一抹光跟着动，这就是蛋面的猫眼加双眼皮，玻璃种带天空蓝底的这种蛋面真的非常的罕见，看到它很喜欢就拿下了，个头也够大，侧面饱满度也够。另外两个等于是搭上去买的，因为它一份材料的嘛，但是这俩也够纯。这个蛋面大啊，但是它太扁，没达到我心里想要的那种饱满度。这一件呢它也是够纯，颜色有点发油，感觉它的种不太够，你看这颜色一比就比出来了。为什么当时这三件东西我们不拿去做蛋面呢？因为这三件东西它只适合做大件的，才能让它的颜色整个就是放出来。如果你去做小件的东西的话，它肯定是没有这种效果的，它颜色不会达到这么聚。做蛋面我们要求种一定要好。